热车引擎出怪声，我的爱车怎么了？热车的时候才会发生，所以我们怀疑它的引擎里面可能有大量的油泥，甚至于有油块。当引擎在运转抽机油的时候，喇叭口里面都被堵住了，所以机油压力不足，导致这颗引擎呢润滑不够，造成的这个运转异议。理论上有正常保养的情况下，跑23万公里是不会发生这样子的问题。那我问车主，你的保养状况怎么样？有没有乱加一些添加剂？车主呢一问三不知啊，看来应该又是一个想到才保养，车能动就好的车主。车主说这个状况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所以这颗引擎还有没有救，可能就要拆开来看看它的曲轴受损的严不严重。隔空抓药都只是猜测，车子有问题还是去找专业保养厂帮你查个仔细。